李香兰原名山口淑子，她本为日本人，却被自己人变成了政治工具。她迷人的歌喉，动人的外表，无论她如何努力，都永远洗干净自己背负的民族给中国带来的罪恶。后来因为被视为间谍，被迫回到日本。可是她在演绎歌唱的造诣，却让她不断地为加强中日友谊努力。她一直在组织中日文化交流活动。李香兰是改编自《不要走》的翻唱歌曲之一，得名自日本已故艺人大英淑子，原名山口淑子，李香兰为其汉名。该首歌曲由香港歌手张学友演唱，收录于1990年粤语专辑《梦中的你》中。粤语歌词由香港填词人周礼茂填词，并由杜自持编曲。这首歌主要就是为了纪念李香兰这个人。像花虽未红，如冰虽不动，都是形容李香兰的。李香兰表达了歌者对日本女歌手李香兰的思念、爱慕与神往之情。李香兰用颤音表达情感的方法被不少歌手学习效仿，其中较明显的便是张学友，而该曲也成为张学友对偶像的致敬，以及对老上海的致敬。该曲在中国台湾、新加坡、中国内地以及马来西亚等地受到广泛好评，世界各地许多华语电台仍旧时常播放。1994年，由周星驰主演的喜剧动作电影国产007也曾引用此曲，之后被关淑怡、李克勤、林忆莲、曹格和邓紫棋等众多歌手翻唱。我们现在也来听梁玉莹唱出对这首歌的感情和表达。春風，我心因何怒春風，說不出這奏相送。照片中，回頭似是夢，無法擔當，圍住凝望你，褪色照片中，像花雖美好。像有無數說話，可惜我聽不到。是杯酒漸濃，話我心真好，何以敢震動？照片中，那可以投照片中，怕找到時間裂縫。夜風中告知我難尋你風中，回頭似是夢，仍似被動，逃避凝望你，卻心人怒縱。
都說